我们今天要清洗这台是什么？这台是冷冻冷藏柜。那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清洗它呢？你有没有看到前面这一片？就是它的散热器片。那散热片如果长期不清洗，被棉絮卡住，被油污卡住，会导致它的散热不良。散热不良会引起什么问题？电风马达会容易过热，然后造成它的轴心、轴承坏掉。如果它散热不良，马达坏掉，下一个就是压缩机过热烧掉。压缩机坏掉的时候还有救吗？哇，有的救了，但是修理费用很贵啊。那我们等下清洗的部分呢，就是要清洗这一块，那还有后面的马达的叶片，脏的地方不是只有表面，还有它的里面，所以定期清洗很重要。清洗商用冰箱找正点。